先生。 啊！
走啊！快走，快走！别挡着，快走！听到没有？走开！快点啊！进来，快点！人在这待着呢，走了。你干嘛？快点！别开枪！你们散开！我不想杀中国人，往后退！你手中这把枪是美国7.7式，里面最多可以装7发子弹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你现在弹夹应该是空的。你错了，这把枪装满的话，不止7颗子弹。我刚才浪费了几颗，还有1颗。没想到，一个姑娘家如此懂枪。但是你忘了，在你得手之前，我已经开了1枪，所以现在弹夹是空的。不信的话，你可以试试。他没子弹了，上！让开！别开枪！让开！退后！都给我退后！别开枪！别开枪！退后！退后！别开枪！别过去！退后！走啊！走啊！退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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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都给我退后！退后！饶命啊！西南，哎，别动！退后！退后！别管我！兄弟，你现在去等于送死，听我的，听我的。放开我！这个人都没有带走。人是我们抓的，为什么要交给你们呢？别看了。不知道。我记住你了。